区块链是比特币的底层技术。作为第四次工业革命的核心技术之一，它正在快速地改变着周围的一切，甚至我们的生活方式。比原链，一种旨在让资产从原子世界跃迁到数字世界的公有区块链平台。它与当前应用重心尚未明确的以太坊等公有链不同，比原链只专注于资产登记和流通领域，兼容了比特币 UTXO 模型和交易数据结构的比原链，实现了高速并发和可控匿名。此外，比原链还引入了 BIP44 等规则，实现兼容多币种、多账户和多密钥。比原链的区块设计中将数据与签名分离，这造就了更好的可编程性和合约支持。当前用于服务比特币等公有链的计算机算力并不支持其他应用，这也被大众诟病为一种资源浪费。而比原链共识机制采用对人工智能 ASIC 芯片友好型 POW 算法，在哈希过程中引入矩阵和卷积计算，使得计算机在闲置或被淘汰后可用于 AI 硬件加速服务。这就意味着比原链节点计算机将更具社会价值和实际意义。此外，比原链还采用了用于链接其他区块链的侧链技术，从而实现支持跨链资产交易、分红等跨链通信应用。在未来，比原链上还可能会支持收益权众筹类项目、类电影等项目，便可在比原链上实现轻松、快速、透明的筹资。更为重要的是，比原链还将实现区块链资产证券化 BABS， 传统的资产证券化流程手续繁杂且效率低下。而比原链将要实现的新型资产证券化方式，不仅能够极大地加速资产的流通速度及效率，还可保证底层资产数据的真实性、不可篡改性。比原链，原子世界和比特世界的连接者。